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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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哦，哎，哦！穿越机在现在的风光和极限运动的拍摄中越来越常见了。如果你还不会飞穿越机，只会飞普通的航拍无人机，那么非常推荐大家去尝试一下。几个月前，我做了一期视频，展示了自己用 3D 打印机制作了一台穿越机。飞行的效果非常不错，但是呢，它的质量非常的不行，稍微撞一下它就坏了。如何才能 DIY 一台非常耐用、非常耐摔，然后又有保护圈，又可以在空中做空翻各种特技的穿越机呢？为了实现这个目的，于是便有了这个视频，记录了我们制作这台飞机的全过程。其实重点不是讲怎么制作的，重点是大家来看一下我们是怎么炸机的。这是最常见的 3D 打印材料 PLA， 这个是软材质的 TPU， 这个是 ABS， 这个是 PETG。 我在想肯定是上一次我选的材料不对，所以这次呢，我们要再做一个视频来测试不同的材料，看哪一个材料更有柔韧性、更耐用、更适合做穿越机机架。我们先快速的在网上寻找了一些开源的机架的设计，然后下载下来把它打印出来。我们已经准备好了各种电子元器件，有飞控、电条，还有各种电机马达，我们都准备好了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要装机，这个过程是非常枯燥的，所以我们加一下速。三台不同材料的穿越机都做好了，你看这个是 PLA 的，这个是 ABS 的，这个是 PET 机加 PLA， 你看这三台机器能不能飞呢？炸机效果怎么样呢？我们去炸机吧，炸机吧。在深圳好不容易找到一块空地，我们今天准备怎么炸机呢？我们准备挂上水果，然后在穿越机上绑上一些锋利的东西，然后来割一下，割一下。为了让今天的视频更加有趣、更加刺激呢，我准备了一个东西，水果刀，我准备把它绑在穿越机上，然后空中削水果。当然这是危险动作，切勿模仿。如果你要模仿，请在专业人士的指导下进行。我去，你这是真血弟子啊！是啊，看这个是不是很夸张？哇，很锋利！溜了溜了溜了！杀人的血弟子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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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。我操！停停停！别上别上，电机松了。一号机架正式退役，它是 ABS 的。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里已经摔得非常破了，质量是非常差的。看到没有？这里完全已经裂开了。看到没有？现在是我们的血滴子 2.0 版本，是不是够暴力？两边都是刀片。我操，什么情况？你给我远点。我们的难度又升级了，直接挂上了五花肉，看他能不能把这个五花肉给切下来。当然这个是非常危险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来，我们开始。哎，哦。我去，这也太夸张了，我去，这个材料也太脆了吧，你看已经完全四分五裂了。所以说这个 PLA 材料呢还是太弱了的，希望这个飞机没炸坏，我们回去把它拆了装在其他机器上。这是我们的最后一台的 3D 打印的机器的 PETG 的材料，我们装上桨叶之后呢，都还没有测试过，这是它的首飞，不知道飞的效果怎么样。我们先试飞一下，待会儿我们再绑刀啊。看一下啊，头上有了，来来来，哎，哦，我去，怎么回事？你这个装了机测试过吗？没有。来看一下，快。手上了吗？手上了，别等会碰了要爆起了。哇。What？ 这是什么鬼？这摔着。这个材料实在是太垃圾了，看来因为我们最后一台 3D 打印机的机架呢都摔成这样了，没办法割肉了，所以我们不得不拿出我们的终极版血滴子，看到没有，必须今天要把肉割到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装了两把刀，然后装在这个碳纤的机架上，这个是相当危险，一定要在没有人安全的情况下飞行。太高了，哦，
割到了，割到了！哇，被切断了，你看，这被切断了。别离我们这么近！哦，割到了，割到了！哎呀，不能浪费粮食，这个西红柿还是可以吃的，来吧，吃完，擦干净，拿着纸擦干净。啊，算了，还。哦，拦腰截断，可以可以。齐平的砍掉了，哇，这还是有点帅的。看来这些常见的 PLA、PETG、ABS 呢，并不是适合用来做穿越机的机架的，因为它们的韧性不够，强度也不够。通过了一番搜索和查询，对比了很多材料，发现了聚丙烯这种材料又轻便又柔韧，还抗腐蚀性。原来菜市场里面很多剁猪肉的砧板用的就是这个材料，可见它的确是非常的耐用。选好了材质，我们就应该去重新设计一个既能安全的飞行，又能够耐摔耐用的机架。我的设计理念是要足够的安全，又有保护圈，防止在城市里飞行的时候割到别人，同时呢也能保护桨叶。但是把保护圈做成市面上这样常见的又大又厚，在飞行的时候呢会影响穿越机的性能，它会增加风阻，导致穿越机不能够做一些高难度的动作。然后就是要尽量做到模块化，像这样一体式的机架，如果你把一个角给磕破了，那整个机架都没有用了。如果我们把核心部分做成一个整体，边缘容易撞到的地方呢把它设计成模块，那边缘撞坏的地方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快速切换掉，又能够修好它了。设计的过程比较繁琐枯燥，这里就不展示了，直接给大家看成果。很多航道机要维修的时候拆机特别麻烦，而我们的飞机非常简单，看我一层层隐藏，这是顶盖，然后侧面两个盖，下面就是完全底板了，你就可以进行修改。如果你经常碰撞的话，很容易碰撞撞坏的是四只脚，是这四只脚，所以撞坏了你不需要拆开，直接就可以把四只脚换掉，所以更换起来是非常容易的。这是我们刚打印组装好的，我把它称为 DPT 147带安全框的穿越机。大家已经看到我们的设计过程了，所以我们来到了这个非常有意思的地方，来测试一下这个飞机，看一下它是否耐摔，看一下我们是怎么花样炸机花样作死的。哇，差点从我旁边过去了。哎呀，这样飞起来不够暴力，没什么意思。要不咱们把 GoPro 拆下来，然后暴力的把它炸掉，好，好不好？让它埋葬在这里。哇哦，坏了吗？没有坏。飞机没有坏，还可以继续飞，来，飞起来，飞起来，飞起来。撞了那么多次，我们的飞机依然没有坏，还可以飞，所以我们来个更极限的，飞50米高，然后自由落体下来。这个远了。看一下啊，哎，好像还可以，还是好的，来来试一下，好像是好的，来来来试一下啊，我去，还是好的。因为 3D 打印的物体呢，它内部是空心的，这样会降低材料的强度，所以我还得改进设计，采用 CNC 切割的形式，这样既能够保证机架的质量和强度，同时呢又能解决因为 3D 打印热收缩的问题导致的翘边的情况。
这里我使用的 CNC 切割机是在上期视频里面介绍的用 3D 打印机做摄影配件的 Snapmaker 2.0 版本，它既可以激光雕刻，又可以 3D 打印，还能 CNC 切割。这是用聚乙烯板子切割好的机架，这是炸机炸的粉碎7086的所有的元器件，我们把它们装在一起，装成一个完整的飞机。终于制作好了，看切割面是非常的平整的，非常的漂亮。我们今天又来到了昨天炸机的地方，并带来了我们最终制作完成的用 CNC 切割聚丙烯板制作而成的大排档147。我们准备尝试一下，这个是格普的优雅机甲，它前面是铝合金，反正是金属的，非常的重，然后呢非常的硬。这边呢是我们的机甲，两个我们在空中尝试着对撞一下，看谁能够坚持到最后。我们准备在这条路上开始对撞。刚才对撞了一下，只成功对撞一次，太难了，所以我们准备放弃，因为现在时间来不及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拿上 GoPro 装上去，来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机架花飞是非常棒的，因为它是镂空的设计，它可以自由的做各种空翻动作，还可以跳楼。来，哎，还好还好，来继续继续录起来。刚才花飞了，现在呢我们还是把它牺牲掉吧，我们从很高的地方自由落体掉下来，然后待会儿撞一下墙。哇，已经在响了。哦，看，哦，来来来，走，我们去看一下，看一下我们的机器啊，电池好像摔坏了，但机架完好无损。好，没问题。但是这里呢，我的设计有一个失误，不得不给大家承认一下，这个地方太薄了，盖板。洞做的太大了，把它稍微改进一下，这里肯定就不会断了，改进一下绝对没有问题。回到电脑前，第一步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改进这里的孔洞设计，我要准备把这里删掉，然后重新做，全部都删掉，然后重新设计。没有想到的是，最后的成果呢是超出了我的预期的，那这个过程呢是非常繁琐的，也感谢大家的收看。所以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只要我们设定好了目标，不断的去克服困难，不断的改进，那在不知不觉中呢，我们就学会了新的技能，完成了新的挑战。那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 Boom。Rise above your bullshit, pack up on some new shit, levitate, ayy.